有台中阳明山称号的大坑风景区内，有一家后山春天原味餐厅，网友们极力推荐很有名的餐厅。有名的是鸡，是自己养，完全是放山鸡，吃纯糙米。鱼也是自己养，完全没有土味，吃起来很健康。还有配菜料也都是自己种哦，有地瓜叶、九层塔、香菜、香草、辣椒、木瓜等。来到这里的客人必点的是炒米粉，不会烂烂的，吃起来很滑顺可口。吃过的客人都说赞哦。餐厅一直受到老饕推荐的食材都是原汁原味、现点现做，不需任何的调味料。另外，餐厅特色是可以边用餐边唱卡拉 OK， 疏解上班的压力。一般民众休闲来爬山、吃饭、唱个歌。在这里空气新鲜、好山好水的大坑风景区内，后山春天原味餐厅是您必佳的选择。